父亲大人军舰，而在护码头工作尚可。蔚蓝五七啊，别后甚是思念。哎，你这样写，老妈，你眼睛不好，最近这冰船牌的面粉，太仓大米，要买的话要散开来，要多长个心眼，搞不好啊，里面还有沙子的。这里面有沙子，还有这回事儿？对啊，我们亲手搬的，都知道。大哥，这样，你再跟我多说点儿，我这封信不收你钱。真的啊？啊，反正啊，是金仓四号仓那边最早发现的。金家的仓库？哎，对啊，金卯仓，金大老板的产业。有什么菜都拿上来，不用找了。我们去个好地方。来来来，吃吃吃吃。被扒露出来，这就是你要说的重大敌情。你轻点啊，这批货不一样，一个火星子都能让你们当成火化。看来他们的目的是要炸政府的物资仓库。怎么回事？都晚两个多小时了。不是，你有什么急事儿吗？这到中午了，我和兄弟们一块儿吃点饭，喝口酒，怎么不让吃中午饭了吧？走走走。我老怎么交代你的，你忘了是吗？不是，你这个纸人的臭毛病什么时候能改啊？你是不是觉得你救了我一次，我就得谢你一辈子啊？你干什么去？我还没说完呢。你吃了半天饭，万一有什么意外，我不得检查检查车？你脑子是不是有病啊？你故意找我茬是不是？我吃个饭都有什么问题？咱俩分工明确，你制作燃烧弹，我负责运输，一路上安全无阻。一个破布骗子，你有什么好查的？行，来查，今天必须查。你看查不出来，我怎么收拾你？来查。你们干什么？林少伟，你是怎么上的车？谁派你来的？我怎么上的车？你心里没点数啊？有人往米里掺沙子，
是想中饱私囊。咱们暴露了，小子，枪。着急了，想杀人灭口。来呀！你他妈打我干嘛？他是公安，他今天必须得死。你好，同志，我们是煤炭工会的，庆祝开国大典需要领一批物资。您看，这是我的批条。进去吧，别逗留太久。好。字条从井沟沟的社会说过，没人看过吗？没拆过，少白交代过，我收到字条立马就赶过来了。特务要炸政府物资仓库，立即行动。怎么样，齐了没？好，上车。吓我一跳，您怎么过来了？怎么还不睡觉啊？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又失眠了，还是哪里不舒服啊？
什么心事，就是身体不太舒服。来来，那赶紧坐下说。慢点。这也不发烧啊，如果实在不舒服，女儿带你上医院。爸爸没事，这要是有事情扛不住了，一定第一个找我女儿来解决。刚才吓我一跳，我还以为家里进贼了呢。啊，我就是睡不着，写份尸检报告，结果发现钢笔没墨水了，过来拿瓶墨水。行，那我回去继续写了，早点休息。爸爸，您早上起来如果真的不舒服，就跟女儿说，女儿带您上医院。嗯。真是不凑巧，所以金老就把我派过来，看看有任何需要的，你们只管说，一定全力配合。他去宁波做什么？说是找一个什么姓乔的老板，欠了糖厂的钱，一直没给。你们这糖厂一般买白磷的用途是什么呀？哦，这主要用途就是制作磷酸钙，用来吸附糖汁中的色素和杂质，提高糖汁纯度。行，那你带我们去看看。哎，林少爷。嗯。公安同志，这白磷可是重要的化工物资，保存条件十分严苛，仓库的钥匙只有李经理有，要不还是等待会。行，电话借我用一下。进吧。就这些。这个能打开看看吗？打开。哎，轻一点，轻一点，轻一点。哎，密度在1.8，这些目测体积有。呀，这白磷颜色不大对呀。颜色不对？秦叔，危险，我来吧。我岁数大了。没事，秦叔。小心啊。社会收入这样。主任，我是石鹏飞，我们到宁波了。那个欠债的乔老板说根本没见到过李玉泉。那你跟周红回来吧。好，我们马上出发。好，放心吧。好。大家都准备一下，立刻出发搜查所有跟李玉泉有关的场所。好，是。
主任，主任，主任，李玉泉写的自白书。唐城一直在研究探局，走，赶紧过去。听好了，李玉泉的下落找到了。从自白书的内容来看，他很可能是伯劳的直接下线。只要他落网，那抓到伯劳就是时间问题。上海特别站的覆灭指日可待。太好了，主任。他目前就躲在建安宾馆的403号，这次抓捕只能成功，不能失败。好，老徐，你留下坐镇。老陈，你腿脚不方便，你也留下。主任，我可以留下啊。小满，你负责接听电话，一旦情况有变，马上通知局里。是。行动。是。老徐，小满。47年特务的那些材料在不在你们那儿？抓紧时间，快帮我找找。47年，我这里没有。好，上回我跟你要，你说在局里呢。嗨，瞧我这脑子！哎呀，行，我去趟局里拿一下子去。哎，老陈，我替你去。你干什么？这是我的本职工作。嘿，老陈，这是。怎么着？这是同志啊，你快点好不好？我有急事啊。就要赶在公安之前除掉他，否则大家动了。喂，主任，确认老陈就是特务了。先别惊动他，等我们回去。哎，景老，您别着急，先喝点水。陆主任还有多久回来？主任去局里开会了，应该快回来了。嗯，等他回来了，我叫他直接来这儿。好，我还有事儿。来来来，你躲在这儿。这是老陆办公室，他们不会随便进来。秦叔来报案了，这事儿要是给老陆知道，肯定吃不了兜着走。陆主任，秦医生，你们怎么在这儿？来来来，怎么了？长话短说，秦叔很可能以为妍妍被特务绑架，现在来找你报案了。你们在试探他？
为什么不提前请示？哎，提前请示你也不一定同意嘛。哎呦，没时间解释了，现在金叔就在楼下呢。完了，就找你算账。你要怎么骂我都可以，但是现在金叔他已经来了，咱先把他打发走再说。你在这儿等我，没事。上来。让这老舅等了，这刚执行了任务回来。秦叔，陆主任，妍妍失踪了，我怀疑是被绑架了。行了，您别着急，您慢慢说。我回到家，看见妍妍的车在那儿，车窗、车门都没关。妍妍不是这么不细心的人。然后我家里边、法医科都找了，都不在，这不是被绑架了吗？您的意思是，金医生在家门口被人劫走了？有这种可能啊？金叔，您也别太着急。我能不着急吗？妍妍是我唯一的女儿，现在可能被绑架了。妍妍真要出什么事情了，你们考没考虑过一个做父亲的情感？金老，您先别激动，我们会尽力找到金医生，也会第一时间通知您的。对不起，金叔。这马上就要过年了，妍妍这要出了什么事情，这个年还怎么过呀？金老，所为付出代价，一丁点事儿没有。我说到做到，啊！我相信我们。